了防晒就可以不被晒黑吗？不一定哦，防晒没涂对等于白涂。学姐教你三招涂对防晒，才能白白嫩嫩晒不黑。一、防晒用量 SPF 值表示产品每平方厘米两毫克防御紫外线的时长，只有涂够量才能防晒效果好。如果遇到户外暴晒的情况，可以再补涂额头、颧骨、鼻子等高点位置。二、防晒手法，将防晒霜均匀点涂上脸，用手指均匀从内向外推开，静待两三分钟成膜。三、防晒怎么选？看数值 ，SPF 数值越高，代表防晒时长越长 ；PA 的加越多，代表防晒效果越好。除此之外，看质地，要选择轻薄不闷痘、成膜快的防晒，比如我用的康热防晒霜，每次仅需一粒黄豆大小。用量超省，就能有超强防晒力。雾化防晒的结合，添加多种植物提取物，帮助皮肤舒缓、保湿、抗氧化，滋润不拔干。成膜后清爽不黏腻，给你试试吧。耶！谢谢学姐，防晒涂得好，变白变漂亮。